大家好，大家好，大家阿曼，我是郑鸿仪，欢迎收看今天的政治到了。今天给咱台湾再增加一个病例就是34号这个病例的女儿也被感染了。布里哥34号跟24号这个病例是住同一家这个超级大医院。那么苏益仁前局长怀疑这两个人中间一定要搞清楚这个他的感染源两个人中间是有重复的。那么所以台湾的情况今天我们会来关心那事实上全世界现在看得很厉害，最厉害的是韩国。韩国今天这个早上在宣布增加476个病例，已经是刚才公布两遍韩国，这边是下午五点。那么看起来今天有可能是破韩国的新高。那么目前韩国累积的确诊病例已经来到4200多啊，那么死亡的病例已经来到26例。韩国现在最严重的是病床嘛不足，医疗资源不足，所以呢确诊的病例多数是没有办法住进这一个负压隔离病房大部分都在家里等而已，所以呢光一天就死亡5个人韩国怎么办怎么会止不住降不下来接下来会怎么发展那么另外是日本，日本安倍晋三的首相考虑宣布日本进入紧急状态那么另外是习近平访问日本这个事情本来说要如期的，现在也变卦了说这个要改期，但是什么时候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那么事实上也不止日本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很多国家或者城市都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全世界为什么这么严重那么起因于中国，可是中国现在说我们31个省20几个省一天都没有半个病例，都是零那么他们发布的确诊病例已经输给韩国了，可是中国真的是这样吗？为什么留在巴厘岛的中国人不想回去呢？那么刚刚讲说那样28个省是零，医院的院长说不，怎么可能所以到底中国的情况如何，今天我们要来讨论那么我们今天邀请到了来宾第一位是台大公共卫生学院的副院长陈秀熙陈教授，等告学历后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另外呢是政治学的教授范世平范老师，维哥好，大家好。好，资深的媒体人钟连晃，洪仪好，大家好。好，以及中华民国医师工会全联会的理事，本身也是耳鼻喉科的医师洪德仁洪医师，大家好。好，另外是这个前和平医院急诊室的主任张玉泰张医师，主持人好，大家好。好，另外是财经专家徐清煌，郑大哥好，大家好。好，等一下呢，财经资深的财经记者姚慧珍也会到。那么首先呢，咱来关心韩国，来跟大家报告，这就是韩国韩国在这一个今天下午4点到5夜，昨天晚上5夜，总共新增476个病例，安尼几点钟？安尼嘛叫八点，八点钟，八点钟增加476例，他每天早上这个会公布一次，下午5点再公布一次，所以如果加起来恐怕这个不得了。韩国的情况，来我们来看 VCR， 这个是韩国从2月20号这个累积到104例以后，每一天所增加的情况，一天之间当时增加了100个，接下来增加了200个，接下来增加了200个，接下来增加200个，接下来增加100多个，接下来增加300个，接下来增加500个，接下来增加600个，接下来增加不得了，几乎是800个这样子在增加。那么这是这个曲线12天之间到变成4000多个。我先请教一下这个张主任
韩国怎麼動不掉哈？伊就一开始吼，就是政府的轻忽啦吼，韩国政府轻忽，啊，伊就是要经济嘛，所以因就是放外国，所以会变作你若讲有一个人是迄落超级传染者，伊就开始就是一直逼空啊，就愈来愈侪嘛，所以即摆已经控制袂掉啊啦，因无像咱吼，就是我们可以现在还可以掌控说去追源头，但是伊即摆的。虽然有一个大的传染者，但是也已经是病人已经四处乱窜，对，所以就可能已经要收拾，我看就拍收拾啊。好、哦，你看情况会有多糟？我看伊即马那是国别落去，我看全国拢有啊。你那是韩国总统，你安那做？即马啊，那即马来讲，可能伊会当做的吼，我看就是较。上歹的迄个步骤就是封，把它封起来啊，就像封武汉或封湖北这样。对啊，但是哈，就是它封的方式可能要比较人性化一点哦，因为你要封啊，大概拢去俩公嘛，唔好啦，就是讲你大概有一个，就是说大概哪些人你抓的，现在你看大概已经嘛病人数4000多，一二五级的收在堂。去可以去收容，而且这个收容的地方是一人要一间的这种收容地方，而且这个动线嘛，感染控制的动线要做得很好，才会互相的又有交叉感染。莫个像大陆安尼，迄落中国大陆安尼，个安尼弄一个方舱医院，下面火神山、雷神山，安尼修迄根本就修算了。所以他现在目前就是要找一个。很大的一个地方可以去收容。啊，这个可能他最快就是去那个去征召这些旅馆业的。反正现在旅馆业嘛是萧条嘛，就是赶快征召来，然后赶快去把他就是这些人把他隔离起来。医护人员绝对不能崩溃了。医护人员哪个崩溃了，哎，规个都等下哦，嘿，他修罗还就是温度比较高的时候，气温比较好的时候，看能不能下降。哇，韩国，你建立韩国封国，封国了。对啊，伊哪个扩散，我看到就凄惨嘛。这个是2月28号的新闻，当时啊是2月28号，韩国新增加了571个病例，那当时说。这个累计2300个病例，16个人死亡。今天是3月2号。那么因为韩国人想要罢免这个弹劾文在寅，说他啊像个中国总统，不像个南韩总统啊，因为他迟迟不愿意禁止中国人全面入韩国。那当时他的回答是。全面禁止中国人入境不实际，对南韩也没有利益可言啊。那么，请大家看一下，2月28的时候，2000多例，2300例，结果今天呢已经来到4200例。好，我再请教一下陈教授，你看怎么看韩国？我想哈，大概。恢复者就是讲，你看我这张图，全世界现在已经分作三级，红色的就是高度传染，橘红色是中度，绿色就是低度，咱台湾就是低度，美国现在暂时阁是安尼。那我现在是甲大家讲，就是讲，所有祸源还是从中国大陆开始嘛，对，吼，伊和韩国和意大利甲伊朗嘛，但是你现在韩国的问题就是讲，伊袂使跟他。用伊个观点看，伊即马来阁探出去，互其他个国家伊个边境管理，伊个其他个国家若无做好，伊境外组织无做，是毋是阁影响到国际间其他个？安尼都已经一个中国啊，即马阁一个韩国阁探出去，所以韩国你而且对台湾，而且你看哦，在旁边，你看伊是规个拢
规个已经拢沦陷啦。从釜山，你看因常常行的釜山，一直甲经过釜山之后，一直甲首尔。釜山的下对，底下卡，这条、就是这条就是韩国经常，咱来去韩国你就知，因这个旅游足旺盛的路线，几乎讲已经沦陷的。啊，我今麦就是讲，等一下我看一下，釜山五十八十，对，庆尚北道488，黑龙已经拢差不多，搁后一波就要沦陷。哇！啊，韩国是安怎？我甲你补充的，伊讲首尔嘛，77呢。韩国的结战就是因为伊的决策唔对、因为咱通常你看传染病，我常常讲，第一波流行伫遮，伊动无调嘛，伊动无调，伊再来第二波，当伊的传染波的时间一波一波接近的时阵、这就表示根本就收袂掉啊。啊，伊收袂掉的原因有两个足大的。距离啊，我甲算，我用一公尺的距离剩四平方公尺，结果伊个人比这四平方公尺一个四平方公尺的迄个单位内底，起码有七个人底下拥挤的家，你甲算、所以两公尺两公尺见方就對了，所以两千公尺两千人机会，就是产生八百多个个案，这哪有可能动得掉？所以这就是伊啊，告诉讲今仔日，我感觉咱全国咱嘛爱想，韩国虽然伊今仔。这么悲惨，但是我们也要用他的经验来希望说我们国内的观众可以看韩国假设可以做这张，他要机会可以，不过他要做发烧筛检，他要发烧筛检了，他要把这些有接触史的人把他的白熊后面隔离、他的距离要扣开、他要说没办法扣开要戴口罩、还要勤洗手，这是我跟他算的，假设他如果有做这个，其实他就可以按八百的减加一百个以下，什么意思？八百减一百，意思是讲伊若有做这個，伊这个教会集会是，伊若有做这個，伊今仔日伊今日就未发生这么大波的流行啦。这就是咱来学的，所以咱只需要大型的集会活动，一直呼吁大家讲，当然咱是感谢大家拢已经减，上好是卖办啦。但是你若要办，你一定要教部来，发烧筛检站设立了后，你爱做好，你有接触史，有去疫区的，你就摆到后边隔离，然后你这个。这个距离要扣开，好好上课啥，通风之外扣开，扣开了戴口罩，你的危险性就会当降低，疫情就袂讲今仔日咱哩发生啦。当然，今仔日韩国发生到即马安尼，我必须讲，韩国必须付出足大个代价。伊的经济损失唔是安尼尔，伊即马遮尔济个案，两三千个个案，四千几个个案，伊即马跟他住院。伊后壁住院要住偌久？因为这个病住院，佫是超过两礼拜以上的。伊这个医疗的负担，我唔知伊后壁伊变啦。所以伊即摆上好是把这拢算好啊，茫佫去算遐经济要安怎用。伊今日来这无算好，伊的损失，我相信比伊的经济会得到的佫较大。啊，你感觉会破一万未？我感觉一定会破一万啦，一定会、一定会破一万，因为伊若是无采取即摆咱讲的这些措施，伊一定，因为我顶班起来我就讲，伊的病例再生数是呈指数成长，就刚才头拄仔朱启林讲的，两个四个八一直起哩，那是无限制的，所以伊即摆你若讲境外阻截无做好，内底减害伤害计划阁无做，安尼我唔知伊后壁医疗系统，刚才头拄仔李主任讲，我嘛唔知讲伊后壁伊要做这医疗人员规个拢垮死的时阵，这个国家我唔知啊，我就讲除了封起来之外，没有其他的方法。你看不出来，韩国政府现在有？我看不出来，伊即摆有即摆的决心啦。所以我嘛就欢乐讲，伊探出来给别人。这就是讲，咱必须要非常严加。所以，若是讲咱顶帮讲政府讲，假使韩国呐一直拢无采取这阻截措施，甲这防害计划，咱是不是在科鲁讲对因入来的人，咱做两礼拜、三礼拜对因的隔离，一定是安尼。无咱的系统，伊若入来潜在感染了，是不是后摆影响对咱的病宜的院内感染也好，对咱的即卖所住的这交互感染，要甲社区感染的路，咱就非常的危险嘛。为什么这是安尼？因为啊，病床数不足，人太多了，南韩政府决定把病患依照病况的严重程度分成四类。给予相应的照护，这个是南韩保健福祉部的部长说的。他说：“我们会把重点放在治疗重症患者，而不是让所有的患者住院。轻症患者将由指定的地方诊所照护。”那被叫我在去见几人，老的出位了。那我想请教一下这一个这个洪医师，那。这样子有办法遏止吗？就是轻重只治疗重症。这个都啊，陈会长讲的，你咧无法度内底诶，一个法度啦。因为头前你挡未掉，中国人阁继续阁入去。对。啊，大家境内阁有这个教会足大诶一个
一个内部的一个感染源。所以都话朱启林讲来讲，韩国现在所采取的，重症才开始用医疗的资源，啊，轻症照讲是讲列处的自我居家隔离观察，或者是啊由社区来做照顾了，这应该哈某一个程度，我觉得这个是保全医疗体系必然的。你那想做弄列要哪做？必然的方式，因为哈，这内底从两个月前疫情开始在发生的时候，新加坡某一程度伊就是采取这个方法，伊一方面当前的真正都给病人来照顾，然后轻症的部分，伊有提供一个机会，叫做啊。HCPC， 刚刚讲了讲，用文太简化了，变成是发烧的门诊或是发烧诊所，其实不是，伊就变作是讲，大家感觉怪怪，还是有接触史，还是讲有四种症状的，咳嗽、流鼻涕、打喷嚏，加上发烧，刚刚讲的是讲感觉大家有感冒、有发烧，咱就伫个社区会诊所转型变成有这样的一个初步的一个筛检的功能，了解，然后提供必要的一个治疗，那。重症再让 OK 医院去处理。大概不过哈，现在说啊，有2000个确诊民众，现在只能居家隔离等病床，你处为哦。更有人因为等不到医疗资源而过世。稍早有一个77岁的女性啊，她已经在家中过世啊，这是因为第四个因为等不到病床而过世的患者啊，也是3月1日的第五个人死亡。但是这个70几岁的女性呢，是29号才确诊，今天几号？今天在2号呢，今天3月2号呢，3月2号，三天啊，你伫厝诶，啊是确诊啊，跳伊。最开始轻症啊，最开始轻症。不，今天物件咧变作算讲，因为伊诶病院诶照顾诶量已经饱和了，超过极限了。所以对百姓来讲，感觉我已经足严重啊，我已经来去病院啊，但是问题病院就挤袂入去嘛。所以即个重要咧，拄仔讲诶，头前迄个。隔离交阻截交这个防疫工作没有做好，那后边就干那，你做这补救的抗体，永远有漏洞的。是，另外其实我觉得韩国最大的问题、它跟台湾有两个不一样的地方。第一个就是说，他都要打人共轨，就是说他因为想赚中国的钱，结果今嘛因小失大，伊今嘛料诶可能比中国赚的。唔知几倍，因为我有个小摊弄给他们。我记得疫情刚开始的时候，当时只有中国哈。迄当阵韩国媒体个报道讲，哦，阮三星就好稳了，因为三星、跑到越南去了，因为三星很早就去越南了，所以他的越南工厂是 全球第二大，仅次于韩国本土。他说，我们三星稳起就好稳哦。结果今嘛丢三星啦、啊，韩国的三星，而且那个韩国的三星是制造最高阶的手机的工厂，今嘛点都丢啊，所以他对中国的那个边境管制哦，做了上班哦，日本嘛赶快，其实亚洲国家来对台湾上做上炸，我们台湾是边境管制做的最早的。第二个最大不同是，我觉得韩国太相信 WHO， 这个时候我觉得我们很庆幸，我们还好不是会员，因为咱无听阿爷，然后伊的消息嘛无好来嘛，所以咱无听阿爷。你相信迄个叫谭德赛，嘿，唔知什么赛，嘿，其实哦。台湾哈，据我了解，我们早在1月初就跟 IHR， 就是国际卫生条例那个单位有通报说武汉肺炎会人传人，但是当时他们不相信，因为你台湾你又不是我们会员国，你有什么资格跟我们通报？如果当时 WHO 采纳台湾的意见，今天也许全球不会变成这样。那韩国现在能怎么做？凭良心讲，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你哪都有韩国这几缸一天。我现在很怕讲韩国病例数，因为不用讲到我们播出，搞不好我们录完跟现在讲的可能就已经不一样了。对，可能搞不好就2个小时，可能就不一样了。就如果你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你一天用300、500这种速度在增加的话，哇，我觉得国家冻会掉了。不好意思，他早上是400多个病例，476，我认为下午应该会增加几百个。对啊，搞不好一天就增加1000个。对啊，所以搞不好了。你用这个速度在增加的话，大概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的医疗体系受得了、所以医疗体系崩溃这是必然的、可是现在韩国的问题是，我觉得他最严重的问题是他现在搞不清楚到底传染源在哪里、所以文在寅他也在想说啊，我现在关闭跟中国的边境有用吗、病毒已经进到韩国了 啊现在关掉有用吗、那我又得罪了中国啊，钱又赚不到、那不是两边人财两失吗、他的想法大概这样。可是站在对韩国民众来讲，今天如果你要对大邱
进行类似像这种封闭式的管理，那你为什么不关中国的边境？你对中国人较好，对任韩国人较无遮好，韩国人民会有这样的想法嘛？所以对文在寅来讲，这是一个很两难的决定。可是现在韩国最大的问题是，他现在我不晓得他是真的找不到传染源，还是说已经放弃？因为刚刚我看一个最新的新闻说，韩国的媒体有报道说，那个新天地教会那个李万熙的哥哥啊，那个哥哥啊，对，说得肺炎五天就死亡了。他们现在怀疑那个武汉肺炎，对，那个才是传染源啊，因为他是教主的哥哥。他们现在在怀疑说，那个才是真的传染源啊。那所以现在韩国教主讲用呢，今天讲检验出来是阴性呢。对啊，离大家很远，不要要多。要不是我觉得也没有近距离，我觉得要多，我觉得要多踩几次比较保险。而且主要是他哥哥，他哥哥葬礼的时候，他的教众很多人到现场去悼念，去上香。对啊，他的葬礼很多，所以很多人等于说他哥哥在葬礼的时候，在那个时候都靠近过他旁边，就病毒浓度正高，在瞻仰他遗容的时候啊，这个教主叫李万熙，对，李万熙的哥哥贵姓的时候，可能是武汉肺，可能对，因为只知道是肺炎，但是。是不是因为那时候根本没有筛检，是不是武汉肺炎嘛？所以现在在怀疑嘛。所以我觉得韩国政府现在做教主嘛，别怕抗衡，所以哎呀，因为教众不可以靠近他，所以你看主持人都跟我们坐这么远，挑拨。他现在根本就没有办法找到这个感染源的。我们通常在传染病流行波的时候，超过100个以上，你就很难去做接触组调查了。所以这个就是他陷入两难。我给大家报告哈。因为台湾这边的这个武汉肺炎的疫情，我们做得很成功，这个全世界会看到、就说哇，这里有个模范生啊，比本来的世界卫生组织的会员，上面先进国家日本、韩国什么都还要好，这个让台湾有加入世界卫生组织浓厚的机会，因为大家会看别鬼公啊，人家做遐好，你唔妨入去。哎呀，做哈歹，甚至是感染源，结果你好紧。我咱今嘛加入是要指导他们的。对，咱今嘛唔是去学习，他们敢指导啊？我咱嘛想照顾。好，对对对，那这个今天啊，有一班飞机飞去韩国，飞去这个越南，南韩外交部证实，有200多名南韩籍公民在无预警的状态下被越南政府强制隔离。这一行人的护照全数被没收，为什么？因为把你隔离嘛，怕你有护照你也造出来嘛。南韩有关单位正在跟越南当局交涉当中，这是韩国先驱报的报道，说尽管这群南韩公民没有出现症状哦，而且不住在大邱哦，也不住在庆尚北道哦，他们住在这个地方以外的地区哦，他们还是被转移去军事机构、医院或者是机场进行隔离，而且事先没有收到任何通知。南韩的资深外交官说，大多数被隔离的人都是因为教育的关系、商业的关系去越南，而且哦，这些南韩人现阶段都没有提出说要回去南韩哦，总比被跳机嘛。好，再看就是现阶段他们都没有提出希望返回南韩的要求哦。意思以上，今晚你我来跟他看。看，你再得出去，那个叫你回去。感谢越南跟我们隔离哦，最好隔离140天啊，最好隔离140天啊。好，然后呢，这个南韩外交部也召见越南驻南韩最高使节，针对这项做法提出抗议，要求避免类似情势再度重演。我那是越南大使，我来讲，你们的人都不想回去呢，你抗议，对不对？然后呢，2月29，越南暂时对南韩公民免签入境。你都爱签证，你都不怕老师来啊？让你免签，你有办法进来嘛？对吧？对。我因为你要签证的时候，我不给你嘛。不给就好了。好，同日，韩亚航空一架原定飞河内的班机也被要求转降云屯国际机场，不得降落在河内的机场。最终的班机，最后他折返南韩，他不降落了。我跟你说哦，人越南嘛惊到要死呢，啊对不对？好，来，那个范老师，上礼拜我就说了，我说越南会受到韩国影响，因为韩国这几年的大企业，三星也好，什么都把中国移出来之后，在越南投资，所以今天都看出来了，越南现在韩国很可怜是什么？既被越南抵制，又被中国抵制，中国还说哦，你们那个韩国的这个救灾能力太慢了，还指责了韩国人，还说你们可能是你们造成我们的这个疫情更加严峻，就我们禁止韩国人进来，
就韩国现在到可能会不会真的有76个国家禁止它，这到最后就变成韩国过去大家认为它在国际上的游走啊非常方便，韩国护照也很好用啊，现在面临到全世界对它的抵制，那当然这个罪魁祸首当然就在文在寅了啊。那文在寅他在上礼拜六他还讲说，刚才我们也讲，他说全面禁止中国人入境不符合实际利益，然后他说呢，原因在什么地方？因为他其实是害怕中国报复，因为他认为如果我今天不让这个韩国的中国人进来的话，那中国如果也反报复的话，那韩国人进不了中国，因为韩国很多人在山东啊，还是有很多生意嘛，他担心这个，所以你太 care 的结果呢，就是造成目前的情况，整个的失守了。那我们台湾，我们早就不让中国的所有人士进来了。但中国并没有对我们实行报复啊，没有嘛。所以我有啊，他派战机来绕好几次啊。战机是战机来，战机但是也没有断航嘛哈。所以我觉得韩国这个就是杞人忧天，想太多，然后把自己看得好像很卑微。我觉得方老师讲得很好哦。我跟你讲，台湾对中国是没有仇中哦。为什么没有仇中？俄国跟中国好不好？很好啊，好啊，有没有断航？有啊，有啊。啊，我们有没有断航？有啊，我们还有断航，我们还有四个机场五条航线呢、欸。对，我们还有断航。北韩跟中国好不好？好的很、欸。关闭边境啊。对。啊，我们有没有？我们没有关闭边境啊。对啊。所以卖个公单，台湾人的仇中啊啦。对对。咱对你，你的好朋友对你就不好啊。对。对。所以我觉得文在寅他应该想的是，连北韩这么跟中国是血凝结的友谊，对不对？铁血凝结的友谊，他说关就关。对。那你南韩你在紧张什么？表示你把自己真的看在中国面前，你就把自己看小了。你会担心。那当然，我认为中国驻韩国的大使馆肯定是对文在寅政权。以子气死，你们不可以这样做，你们就要做试试看。再插个话，我觉得北京你一定要派一个战机去俄国绕一绕，去北韩绕一绕。断航的是他们啊，不是我们，对不对？对啊，对啊，对啊。所以就看起来韩国为什么这次文在寅被很多韩国认为说你对中国太卑躬屈膝了，你太去帮中国设想了，你怕太被中国驻首尔大使馆的那些人员把你威胁，你就照结果今天是如此。那还有韩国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就他刚刚讲话说轻症送一般民间诊所，重症送医院，其实这就是武汉的概念了。诊所怎么会收得下？对，怎么收得下？卖槟榔啊啦。而且我们知道韩国的私人医院哦，韩国医院其实是被大财团所控制的，三星、斗山、现代，韩国的私人医院占整个病床占全国88%，占整个专家91%。占他整个的急诊93%，占他的门诊90%。你想一个国家如果门诊90%是私人医院，就10%是公立医院，那私人医院现在考虑我为什么要帮政府的忙？这是个大问题。医院怕，因为他是私人医院嘛。公立医院他有很多医务，他是政府必须交付你的义务。那私人医院说难听，到处在商言商。所以这个体制，你说叫这些轻症人去什么？我看干脆也盖一个方舱比较快了。是啦，韩国会怎么样？老实讲，我们真的是也替他担心了、那这个韩国现在今天呢、早上公布的数字是4200多例，我认为这个已经是比中国一个省封省的那个病例数搞不好都还多了、所以刚刚啊说张医师说，如果是他的话，他就封国，封国这样。那可是封国有封国的困难呐、韩国是重要的世界的产业的重镇、尤其它的记忆体、半导体。是。那我想请教一下这个秦皇，因为现在有76，世界有76个国家哈、这个禁韩、然后它现在又这么严重，你看对它产业影响多大？超级大，因为我们给大家看一个图，这是韩国的图哈。你看哦，韩国的疫情图其实有什么特色，你知道吗？几乎都沿着韩国的产业重镇走，这是最可怕的。因为你看它那个新天地教会哈，它的最大的根据地在哪里呢？在我们看到在大邱这个地方，红色这个点。可是你知道大邱跟它旁边这个叫龟尾的地方呢，刚好就是产业重镇，而龟尾最大的有两家公司，一家公司叫做三星，一家公司叫做乐金。那两家大公司都在它旁边这个地方。那你看这边偏偏这红色就是韩国最严重的重灾区。那你往南边看呢？你看到这边釜山跟蔚山，蔚山有哪一个集团的总部在那边？你知道吗？
蔚山就是现代集团的总部，就是在蔚山。所以你看，从蔚山一直到大邱，到龟尾，到我们看到首尔有症状出现了嘛？那仁川也有嘛？那仁川也是重要的工业区所在。所以你看，一个南韩哦，几乎沿着这一条，我们讲它的工业的命脉地带，全部都是重症，然后或者说疫情最多的所在都在这一条。那你想想看，在这个情况之下，难怪韩国人会去问文在寅一件事情嘛？他一定会问他们总统，你讲的符合韩国的最大利益到底是什么？你如果是为了在辽宁、在山东在做生意的韩国人，或者你说为了首尔要拼观光，所以你不愿意采取断航，你也不愿意把边境把它封起来，可是你造成的结果是什么呢？是你看到的这些地方出现什么状况？这些地方一有疫情哦，他的工厂里面一个人中奖，然后大家全部工厂就要停工。所以你看哦，这几个礼拜我们看到什么？你看到海力士，哎，这个是DRAM大厂，哎，全世界就是海力士、美光跟三星三家啊，就海力士先中，海力士中了之后呢，后来轮到谁也中，三星也中啊，而且三星一开始还跟你说，这个哦是我们在教育训练的一个那个刚进来的新生呐、啊，所以不等于整个厂房啦，话才讲完两三天而已，好啦，后来宣布就不只是这样子，就整场就通通隔离。那整场通通隔离完了之后呢，你又发现什么呢？你又发现哎，这边还有哪里呢？你知道像刚刚郑大哥有讲哦，三星的手机没有错啦，它最大的组装基地是搬到越南的北宁去了，这是事实啦。但是三星仍然把它最先端高科技的部分仍然留在韩国这个地方，像留在龟尾这边是什么呢？你知道今年哦，韩国的三星本来想要大秀一下自己的折叠手机，两款哦，一台就要4-5万块哦，就贵哦。结果在这个生产重镇的地方，他就告诉你，对不起，现在出现武汉肺炎疫情的状况，所以他的厂这边被迫要停工，他也没办法做。所以你看，对于韩国来讲，这个经济的损失其实是不可小觑的。那最惨的是什么？现在的问题在于他最大的组装基地在这个越南的北宁这个地方，结果你现在干部要过去，哎，现在大家都准备要加码，要吹吹什么呢？吹希望5-6月之后的大家要买手机的那个效应。结果你现在工厂不能生产，或者你生产你的干部呢被隔离开来，不能够亲自去指挥，再怎么样产能都会被影响。所以这个时候很多韩国人就去挑战文在寅一件事哦。那什么叫做符合韩国的国家利益？因为文在寅哦，1月28号的时候他就讲哦，他说他们愿意协助中国度过武汉肺炎难关。对对对，他说中国的苦难就是我们的苦难，中国的苦难就是南韩的苦难。结果话讲完之后呢，你看现在的状况是南韩这一片苦难到什么程度呢？苦难到中国现在有舆论哦，有网民跳出来就是说啊，你们韩国人这时候不要来中国啦、你们不要到青岛来，因为南韩很接近是青岛嘛，所以他们很多人就说啊，你来这边就是到时候我们控制得很好啊，你这个状况看起来你是灾区，然后所以你看到的是中国今天很有效，真的今天好笑哦，中国今天说考虑要撤侨。问题是他们中国人都不想回中国啊，而且什么金星文，而且我们在看南韩一个状况，南韩因为它的病例数真的增加得太快，所以你知道哈、哦。得来速三个字哦，不是说你去吃麦当劳哦。去了去了，这等一下我们会讨论。好，这个第一个就是说，现在有一个事情是可能我们每一个人都碰到。如果这个事情是真的，说韩国发生一件事，两个人坐在电梯里面一分钟，结果就得到了，因为他没戴口罩哦。那这个等一下可以请教医师。那刚刚金王讲到的得来速，说得韩国现在、已经发明了新的检疫方法，叫做得来速啊。好、哦，得来速，不用下车啦，啊，一时就验出来了、哦、那真的是这样吗？等一下我们继续讨论，来先休息一下。好、欢迎继续收看《政治道》了。这个是、首尔明诚教会52岁的牧师，他在2月25号被确诊，然后呢，他们啊要查他的接触史，所以呢，透过监视器发现，哇，他跟一个41岁的女职员啊，跟他一起搭乘过公寓的电梯，结果这个41岁的女子后来也确诊了。坐电梯、结婚证、无口罩，会丢吗？来，我们来看不需要。来，先请教张医师。电梯密闭空间内底结婚证，无戴口罩，安尼会感染到未？现在看伊电梯的大甲细啦，伊那是2-3个人、4-5个人那个小的电梯哦，就可能因为电梯内底爱注意顶头有一个迄个透风扇的迄个车啦。
即使没有讲话，你在呼吸，因为这个病毒它是上呼吸道也有病毒，然后下呼吸道也有病毒，所以一来的呼吸也是一丢扣两把病毒吹出来，吹出来一点那个电风的风向，所以不用咳嗽，不用咳嗽，呼吸也是有扣两会出来啊，不一定咳嗽是你下肺部的你病毒出来嘛，你来上呼吸道，这你来呼吸也是伊的病毒嘛是互你呼出来，伊这个风扇咧吹也是，我得到伊就啊，这病毒就那是伊的风向都要对着这个隔壁这个女生的话，就有可能去染到啊。哦，你即马起点推你拢安怎起？起点推哦。欸这边是哦，用家哦，安尼都未去用到哎哦。我店家较未去用的，因为是背面嘛，你范围很小啦，所以接触面越小，越病毒的量就越小嘛。哦，不会用这边挖鼻孔。哎，对了，鼻孔应该没那么大。如果用圆珠笔呢？圆珠笔呢？圆珠笔也好，也是可以的，但是圆珠笔那来显影，表面压力。后边要饲的人，伊会去里头啊。哦，所以讲，哎，较歹啦。你若用家己的手，其实这个利用者哦，也是用这个所在，其实那个接触面很小，是最安全的吼。啊，那内底你若坐伫内底，啊，有干那恁两个尔，啊，有人砍扫你安怎？哦，砍扫你啊，跟，家己小用手帕呀，啥物叫嗯的呀？安尼哦，看伊咧砍扫水砍起来哦，砍起来啦，伊管伊都。都要停起来，跟他冲出去，跟冲。好啊，会使那禁开有好无？禁开你，禁开了，你爱看你有法度啊？忽然间你要竖开也是，是碎碎啊竖啊，你莫禁开呼吸，深呼吸了，赶快啊！深呼吸，然后才禁开，禁入嘴。主持人，这句话报告一下。对我啊，主任讲的哈。是飞沫传染，还是拄下讲的迄、那个啊？面体上通气无好吼，啊，即规个空气内底拢有即白菌，即当然爱考虑啦。啊，但是我当时是咧想啦，无一定是因为即个关系啦，因为咱大家也了解，即、這个接触还是会感染啦。嗯，吼、哦，因为意思讲电梯内底吼，嘛、有足侪物件，咱拄下会喷出。它有一些是有那个小的浮梯。对，啊，即比讲吼。CDC 的迄个主任吼 ，Robert and Redfield 哈，你前几工众议院吼，针对这个部分有开一个迄个听证会啦。对，伊内底有提出伊的迄个美国特级研究的报告啦。就是讲两点钟啦，病毒吼，你咧铜器上面，你咧 stainless 的这个钢铁上面，不锈钢，用咧两点钟。哦，啊，但是你咧咱的这个塑胶啦，还是纸啦，哈，伊讲美国伊个爱个进一步的研究啦。啊，所以这个。主任伊是讲，钻石公主号真严重诶，即个游轮内的感染、不一定完全是叫做通气方面的东所造成的，搞不好我们这些接触的东西、病毒会存活，那你能用密集的活动，所以变作是讲头前一个可能有带病菌还是病毒，你咧拄啊讲诶扶手、把手顶怪，万一咱能够年纪个大啊。随便举例啦，哈，随便举例，你坐客运车上一个客人搞不好是有病毒，但是你接下来换你坐啊，你开门，对，你就可以用掉啊。对，我们再看哦，刚啊，青网有讲，这个是南韩中央政府宣布将制定标准化的免下车筛查诊所，以节省消毒跟通风的时间，提高采集标本的效率。那目前呢，市中市、仁川市、延寿区。京畿道高阳市大邱的岭南大学医院已经建立这样的筛查诊所，那这个有一点像得来速，民众可以待在车子里面，只需要打开车窗就能够完成体温的测量跟标本的采集，还能够提高采集标本的效率，因为几点钟可以采集高达六个标本，是普通筛查诊所的三倍。再请教张医师，真的有影有法度安尼吼？这我就感觉讲有一点迄落诡异啦吼、啊，那有法度人做个安尼，所以咱啊伊就会使更大量的去筛啊，23万人应该是当更大量。需要刷嘿，对吧？那
我是存疑啦。哦，你存疑呀、啊？这个我来报告一下。哦，因为我耳鼻喉科医生嘛。哎，啊，这几年来哈，咱拢有一种流感快筛嘛。嗯哼。那阮耳鼻喉科专科医师做，交一般家医啊、小儿科做的阳性率哈，会显然不一样，差上会差了一倍以上。就是讲，一般的医生，家庭医学科啊，一般的医生，伊对哪哦来得去裁剪，常常会受到口水的污染。嗯哼哼，那我们耳鼻喉科都是从鼻子直接进去到鼻咽喉的地方，鼻咽部，我们自己做好防护，这个采检力的阳性力是会比较高的。嗯、好，我们回到这个疾病，那为什么有呼阳、呼阴、呼阴又呼阳又呼阳？哦，对不对？这个要采两次、采三次，这个在我自己的解读是非常简单的，因为这个疾病它是下呼吸道的主要侵犯的一个地方。武汉肺炎是下呼吸道，那上呼吸道。还是会有病毒啦、嗯、但是不一定是它主要症状的地方啦、嗯、那我们采检的地方主要是在上呼吸道啦、嗯、那相对的那个阳性率一定会比较低、哦、成功率一定会比较低的、哦哦哦、好、哦、那我现在呢让自己怀疑自己或者有这个需求的人、哎、坐在车子里面、哎、啊采检的医师他视野也不好、哎、采光也不好他、啊、勉强要从嘴巴里面去采一个检体出来做这个检查、嗯、我都很担心那个不只是阳性力会受到影响、嗯、也就是这个在学术上叫做那个唯阴性嘛、啊、意思就是本来有没准就对了检不出来应该不值得推荐的一种方法不值得推荐好来德莱师傅还是在麦当劳就好了啦好来拍摄 Hello 他这个我想就是、嗯讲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的采样，其实喉咙采样是一定采不到的，咽喉采样刚才讲上呼吸道是采得到，还有一个很重要下呼吸道，我们在就像肺结核，我们在采样的时候，那个痰一定要用力咳出来、嗯、才验得出来、嗯、所以它这个采样部位会影响到 RT-PCR 的检验、嗯、所以我们国家为什么采取高规格，就是这个就是在其他国家就是会遭遇到这个问题。那我一直对韩国的这个采样的这个检查的数量的这个方法以及这个有很大的疑问，为什么它会产生这么大、哦、那原因就是说它这个还有受到症状级别不一样、嗯、因为韩国就做了很奇怪的事情，就很多很轻微的也把它侦测出来、哦、所以我是觉得说它有些部分我觉得说 over 了，大家没有错了，更大、嗯哦、来，那么韩国啊、这个因为口罩不够，所以呢各地邮局已经啊从今天开始贩售这样，其实是很好的政策，对不对？嗯、好，那么我觉得啊，台湾这一次在防疫，全民我觉得表现了相当程度的冷静，哦、有很高素质的公民的水准，好、哦，感谢大家，好、哦，好，等一下回来啊，我们继续讨论，来，先休息进广告。